总理宣布榜鹅东单选区举行补选，我们请到了李光耀公共政策学院政策研究所助理所长张丽林来到演播室为我们分析最新的发展。丽林，那么去年的后港单选区是在悬空了3个月之后才宣布来补选，这次榜鹅东1个月以后就宣布了，那么你觉得总理主要的考量是什么？主要可能就听到民声说尽快找一个议员来帮他们服务，就是说全职专心为榜鹅东的选民，再加上就是说接下来比如说这个人口的白皮书，国家预算案等等，又很大很重要的这个国家课题，那不可以说少了一个这个选区，少了一个议员，没有发出他们的声音。那么目前为止呢，至少工人党、民主党和一个独立派的人士都有意要出来参选，那你觉得这个选举多角战的可能性有多大？在今天下午4点之前可能性比较高，不过既然说正式的说提名日要到了，这些比较小的党还是说这个独立人士在短期内能不能调动那么多资金，那么多这个人力资源，然后在这个短期内把他们的这个特质跟这个榜鹅东的选民挨家挨户的介绍，这个还是有一点，还有几个疑点，所以可能就要看这个提名日当天到底有几个人去拿表格，然后把表格呈上去。那么如果出现多角战，你觉得对行动党来说，对这个人民行动党或者说对执政党来说是有利还是有弊呢？按上一届大选应该是算有利的，因为他们上次大概有过半的票，然后基本这个榜鹅东是一个支持行动党的一个票仓，所以如果说基本支持度大概是40%，在中间选民再选一些的话，他们可能仍然有过半的机会。那么你觉得这次人民行动党会派出怎么样的一个人来参选呢？最近就看到一个徐宝坤医生，所以按这种宝贵的这个媒体曝光率的话，可能就是他。那么丽林，你觉得反对党会派出什么样的人选来参选呢？从反对党的考量，就先看行动党派出一个40岁的这个医生，他的家庭背景很符合这个榜鹅东的这个中间群的这个中间层的阶级的这些候选人。那反对党如果工人党的话，可能就李丽莲，因为他是那边的常驻的这个反对党的这个代表。那其他团队呢，他们就可能要看能不能找出一个吻合这个中产阶级能接受的这个候选人。那这个民主党就派了这个文森博士，他有到处去走访看一看。那他上次在竞选的选区是以一个私人住宅区比较多的，然后这个榜鹅东是公共住宅区，那他们对他会不会有这种共鸣还看不出。那其他这个另外一些代表，他们是独立的还是其他的人士，也要看说他们的背景是能被接受的吗？还是人家会觉得说你现在来这个榜鹅东是为自己的意思，还是要曝光自己把自己的知名度？可能他们就如上一届大选林木泉的这个支持度这样一样，他们就排除了他。好的，感谢丽林的分析报道。